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个老实人捡到巨款上交之后却被权贵玩弄的故事。尚科是一名老实巴交、有些口吃的贫穷铁路工人。这天他在上班路上看见了偷柴油的同事，他没有多言，径直走开。随后在铁路上，他发现了一笔散落的到处都是的巨款。忠厚老实的尚科想也没想就报了警。交通部公关处长刘丽雅在得知尚科的义举之后十分兴奋，他决定把尚科打造成交通部的道德模范，以此来扭转口碑渐差的政府形象。交通部部长也在电视上公布了要为尚科颁奖的消息。吃饭的时候，同事们一边看着新闻一边嘲讽尚科，说应该给他颁发的是最佳愚人奖。老实的尚科一言不发。回到家后，他掏出身上的物件，望着自己仅剩的150元发呆。第二天，尚科来到了颁奖仪式，接待人员嫌弃他身上的衣服又脏又破，玷污交通部名声，便给他换了服装，并叮嘱事后归还。等待颁奖之时，尚科不自觉地看了眼手表，尤利亚强行摘下他的电子表，因为作为奖励，部长会为他戴上新的电子表。颁奖终于开始了，部长为尚科戴上电子表后便不再理会他，只顾对着镜头夸夸其谈。一旁的尚科并没有面对镜头表现出道德模范的架势，他不识趣地问部长，什么时候才能把拖欠的工资发放给工人？部长敷衍着说，现在部里缺钱。尚科又轻声说出整个系统都在偷油的事，部长要求他住口，并甩袖而去。典礼之后，尚科找到尤利亚要回自己的手表，因为那是父亲留给自己的遗物。恰巧尤利亚有事外出，而其他人完全没把这个英雄放在眼里，收回衣服就走开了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带着新的电子表回到家中。第二天早上，尚科习惯性地看了一眼手表，发现新表竟然是一块坏了的手表。他想起自己的手表还在尤利亚那儿，便电话联系对方。但尤利亚意外弄丢了手表，他不断敷衍搪塞，想让老实人尚科知难而退。没想到尚科竟然找到交通部，执意要回自己的表。尤利亚为了应付尚科，买了块一模一样的表，装作是尚科落在办公室的表，不料被尚科识破。他告诉尤利亚一定要拿回自己的表，尤利亚却认为他胡搅蛮缠，从此不再理会此事。愤怒的尚科找到了之前留了名片给他的一个记者，因记者要求，他向媒体控诉了交通部拿走自己的手表，并用其他的表来敷衍自己。随后在记者的引导下，他也说出了铁路部门有人偷柴油中饱私囊的事，自己已向部长反映情况，但部长并未理会。一向想抨击交通部的媒体立刻以被抛弃的英雄为主题，把尚科的故事大做文章，并且指责部长贪腐不作为。强硬的尤利亚果断出击，不仅封锁了网络，还威胁尚科发道歉声明，否则会马上拘捕他。但正直的尚科不为所动，混迹官场多年拥有一定人脉的尤利亚找到了警察，栽赃尚科家里藏毒。警察提示尚科，若不想坐牢，就必须公开表示之前的话都是媒体授意，是造谣污蔑交通部长，否则他会死在牢中。小人物尚科终于被迫低头。尚科被释放之后，遇到了偷油的同事，同事们认为是尚科断了自己的财路，不由分说把他痛打一顿。尚科为此也丢了工作，变得一无所有。另一边，圆满解决公关危机的尤利亚，经过无数次的人工受孕，终于怀孕。这天在出席工作会议时，他突然看到有工人卧轨自杀的新闻，尤利亚心中一惊，担心死掉的人是尚科。在丈夫的车里，她找到了尚科遗落的手表，当看到上面写着一行字，送给我亲爱的儿子尚科时，尤利亚决定去尚科家。尤利亚敲门之后，一个剃掉了头发胡子满脸是伤的老男人站在他面前，他把手表递给尚科。老实人尚科没有说话，只是用冰冷愤恨的眼神看着他。突然尚科弯腰拿起了铁扳手向尤利亚走去，镜头戛然而止。这个故事来自电影《荣耀时刻》。最后想问一下，如果你是尚科，你会怎么做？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介绍到这儿，喜欢我的亲不要忘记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